广东杜锋大战204的前锋，如今的辽宁彭世俊也要登场。杜锋、朱芳雨各自说出了一番真心话，在新赛季要反超三大球队去争夺拿到总冠军。提到 CBA 的冠军争夺，完全可以从两方面讨论一下。第一个方面，如今的广东队凭借大比分12分击败宁波队之后，即将又要面对上海。而杜锋教练则是在赛后称赞204的前锋张浩，并且在接下来的新一轮调整当中，朱芳雨也有所改变。首先，当我们了解到广东队在击败宁波战队，面对 CBA 排名比较倒数的球队，最终广东队打得如此的顺畅，并且在比赛过后，杜锋教练他大力称赞了一名前锋。这名前锋在过去因为受到伤病的问题影响，导致了他一直没有登场，他就是张浩。张浩如今回归到了球场，打得非常的勇猛，他在球场当中连续通过扣篮得分。张浩他如果可以完成扣篮得分，绝对不可能上篮得分。因此大家会发现张浩的打法有点像致敬易建联一样，说白了一切向易建联看齐。易建联在赛前当中也是同样的道理，凡是能够扣篮完成得分的，他基本都不会完成上篮得分。所以从中大家会发觉，杜锋教练大战了204的张浩之后，接下来广州队的前锋线将会实力更强大。原本广州队在射手方面前锋线就具备了杜威旺以及张浩江，如今张浩他的突破能力变得更强大之后，也确实让人引来了更大的希望。接着还包括了彭世俊，这名来自辽宁的前锋，他也是广州队培养出来的优秀主力。广州队打算把2.06米的彭世俊给提拔上来，让他登上球场，帮助广州队去作战。有了彭世俊搭档上张浩，两名突破能力以及扣篮能力都超强的前锋，广州队的前锋线将会得到进一步的飙升。第二大方面，如今的杜锋、朱芳雨更是做出了一番反弹，说出了一番大实话，在新赛季要超越三大球队共同争夺冠军。提到杜锋教练其实对广州队现在的这套阵容还是相对比较满意的，只不过过去因为赵旭宏他是其他球队不要的，而杜锋则是透露出了广州队把他收留下来，希望他能够真正打出来，希望给机会他一定能够发挥出来。与此同时，杜锋教练也提到了，虽然说包括了张浩等球员打得不错，但是团队的受伤问题以及呢太年轻的问题，外加上了中锋方面的薄弱点，也使得广州队新赛季确实呢非常的尴尬。杜锋教练他非常想要签约一名内线的球员，希望得到中锋的补强，最起码来说签约一名中锋的外援，广州队有人帮助周琦、赵旭宏分担压力，广州队的内线得到更大的补充，新赛季才能更好的争夺冠军。但是为何广州队一直不肯签约新的中锋呢？因为过去广州队为了得到周琦已经放弃了一名赵睿，通过赵睿的这笔交易最终才得到了周琦。如果广州队再签约一名中锋的话，又要花一笔很大的资金筹码。因此广州队直到如今呢，并不是不想签约中锋，而是资金有限。哪怕说广州队签约了豪车品牌作为赞助商，但是广州队如今已经签了三名外援，更何况朱芳雨已经谈到了，如果说要交易马上布鲁克斯、威姆斯还有沃特斯的话，还不如把他本人交易出去算了。因此朱芳雨也可以说呢，在他看来签约的这三名外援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只不过大家没有看懂而已。朱芳雨他不愿意更换三名外援，也不愿意呢签约新的外援。新赛季广州队要跨过辽宁队、浙江广厦以及新疆队这三个大关，确实难度巨大。但是杜锋教练呢，他还是想要重新拿回冠军，毕竟广州队签回了威姆斯，也签下了周琦，新赛季就是冲着冠军去的。大家认为广州队以这样的一个水平能够争夺冠军吗？新赛季您更支持哪个球队？说说您的想法，也感谢大家，下期再见。